们今天已经到第二楼了。这里的话，我通常会用它吧，这样就应该会通关的。哎，这黑狗还有点麻烦。哎呦！来，我们的第三关了哦。哎，还算不错了，哥哥。虽然怎么说呢，就很脆吧。好了，现在来打我们的第四层。这一关应该比较难的吧。哦，小熊老师了。来，这里的话就一个完全胜利啊。那么到第五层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啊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视频，记得留言、点赞、订阅，还有分享出去哦，记得开小铃铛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影片大概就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想要看下一期的风云塔，就要看阿管有没有时间去录制了。好，那么我们下部影片再见了，拜拜。